以前呀，我一直建议大家来海南旅行，一定要来陵水的猴岛转转。但是最近啊，我建议大家还是别来了，因为今年海南游客实在太多了，我从来没见过猴岛有这么多人。而一旦一个地方人太多，那么势必会影响我们的旅行体验。就拿这几天的猴岛来说，安逸的滨海小镇一下子变得车水马龙。为了停车场仅有的车位，游客们的车不得不在马路上排起了长队，一位难求的现状堪比一线大城市。但本是满足渔村疍家人出行的小船显然运力不足，码头上为了过海的游客们排起了长队，想坐个小船过海，有时竟然要排队1个小时以上。平时安静的小码头瞬间变得比菜市场还要热闹，这让我想起了上班高峰期的公交车站。然而当你好不容易上了岛，本来平时可以悠闲的在满是热带植物的林荫小道散步，但现如今人多车多的就像是走在某个集市的街道，路边的垃圾也随处可见。这也是我一直吐槽的一个问题，任何地方一旦游客多了，那么环境必然会被破坏，难道我们就不能把带来的垃圾带走吗？最后我们历尽9981难，终于到达了喂猴子的南湾村。你会惊奇的发现，人的数量是猴的几十倍。我们到底是来看人还是看猴？以前在这里，猴子们会为了你的一个香蕉相互争抢，甚至跑到你的车上只为要口饭吃。而现如今应该是喂猴的人太多了，他们也实在吃不进去了，索性就不出来了。在猴岛的这些天，我不断的听到有人抱怨这里不好玩，其实并不是，只是选择这个时间来确实会影响我们的体验感。有时候人太多了，一切都会变味儿。我们忙活一年，本想出来放松心情，却没想到又把自己置身于另外一个人挤人的环境当中。那么你想知道海南还有其他人少免费又好玩的地方吗？关注我，带你玩转不一样的海南。